我们今天来了彰化。身为台中的地图灵，我本人呢，频道有很多人都问我们说彰化有什么好吃的。这次呢，我就募集了彰化好朋友的名单，想要来介绍彰化美食给大家。我个人是蛮期待的啦，那我们就话不多说了，直接 go go。好了，我们一转眼，我们家许先生就又来买饮料了。这一间彰化木瓜牛乳大王呢，来彰化的朋友绝对不可能没有听过它。它是民国47年的创始店，而且非常之有名。我们每次来彰化的时候，都会来买一下木瓜牛奶。今天是平日，前面已经排队了。我超喜欢这种 old school 的冰果室，我们最害怕的红萝卜。只要这个柜摆出来，我就觉得这间店一定好喝。你们来冰果室都喝什么呢？我们拿到木瓜牛奶了，我刚刚看到价钱才惊讶到，现在一杯65，木瓜牛奶这样65。他们家最值得称赞的就是，我刚刚在门口看到他，就是有写说木瓜价格回稳，所以他把价格又调回来65块，回馈乡里。所以原先70啊？原先70。有降价回来的，我们就称赞一下。可是真的蛮好喝的耶，它不会咬到那种碎冰的感觉。这间我蛮常喝的啦，这间基本上来彰化我好像一定都会喝。好喝耶，但能不能大杯一点啊？这个太小杯了啦。加20块。我可以买便当了，这个价格我可以买便当了。我们要带着刚刚买的木瓜牛奶来逛孔庙，彰化孔子庙。有人有吃过紫竹林鸡脚冻吗？我好在意哦。他非常在意那个鸡爪冻，但是我刚刚查 Google 评价，它好像大家都一片骂声，可是我看起来蛮好吃的。彰化呢，离我台中的娘家非常的近，所以如果大家想要多看我们拍彰化特辑的话，欢迎上面敲完。平日的孔子庙非常的宁静，非常的庄重，只有一个男子拿着木瓜牛奶，还挺了一个肚子。参观起来非常的舒服，非常的开阔。讲太多话，辛苦你。他想叫我闭嘴。大家要记得哦，这个要尽早喝，因为这个店家有写30分钟内要喝完。你们就不要留太久，不然就会变得难喝。难喝就会在 Google 评论上面写这个怎么那么难啊？没有，是你没有在对的时间喝完它。哦，智慧笔。那我先帮我儿子，就是他20年后，18年后考到台大。你儿子可能想念清华或者是交通大学啊，你不要替他决定。走进来有一种好像古色古香的感觉，整间空空的，跟你的脑子一样。哇，这个是集章的，不是《弟子规》啦。啊，哪一本给凡凡啦？凡凡需要，他现在要开始进入念书的时刻了。虽然这个孔子庙里面呢，真的是空荡荡的，没什么。我已经饱了，我好像彰化之行可以结束了。我要去吃炸馒头，不要拦我。阿珍炸馒头，这个阿珍炸馒头呢，我已经在网络上面被洗版了好多次，我已经很想吃很久了。这次来彰化呢，我终于圆梦了。他们家的品项呢非常的简单，以炸馒头为基底，有花生炸馒头。我今天点的叫控肉炸馒头，还有一个呢是酸菜炸馒头。你们有没有发现 key point？就是把我的分解成酸菜、花生、控肉，我是 mix 最豪华版，它最豪华版也只要40块，其实很便宜耶。那我要控肉。我们这个有点像是挂包放下去炸的那种概念。它就是。他们家以前好像还有咖喱口味，刚常客要来买咖喱啊，就直接说现在没有卖咖喱了。我已经有点对不起他了，我把它放到冷掉了。看起来很油呢。控肉你也不能选它，反正他就直接帮你夹了啦。我觉得看起来热的时候应该蛮好吃的。这个应该是白色的馒头下去炸的，金黄的。我吃的还是软软绵绵的馒头，加上有那种一点点油炸过的味道，其实不难吃。基本上这个组合很难吃啊。是我可以想象得到的味道。馒头其实本身蛮好吃的，它不会到太甜，
它再加上中间的那个甜甜的花生粉，点香一下。你如果不特别讲，我觉得我就是在吃挂包。它的控肉我蛮喜欢的，不得不说，彰化人真的是很懂控肉。它控肉给我的部位呢，是上面一半肥，下面2/3的地方是瘦肉，但它的瘦肉是嫩的，只是说放冷了之后呢，油感就会真的比较高一点点。但是像我这种面粉控呢，我自己蛮喜欢的，味道很重。来彰化可以吃啊，40块，很大一颗哎，可以吃，我觉得蛮喜欢的。古月馆糯米炸，我未看先猜，老板姓胡。在 Google Map 上面呢，只要看到糯米相关的制品呢，我一定是不会放过的。之前来彰化的时候，就跟我妈来吃过。那时候呢，我记得没拍价，可是它真的藏在巷弄里面，所以如果你不注意，你经过了就错过了。尤其它的招牌还隐身在那个绿叶下面，谁看得到啊？老板。口味呢有花生跟芝麻2种，你也可以综合。基本上我前面买的呢都是点综合啊。它的糯米炸很可爱，我们刚刚有看老板在炸混合的米浆啦，然后看起来像液体，可是它其实那个一手抓起来就这样一颗，然后就这样很快速的要丢到油锅里面去让它成型。老板说长得有点像麻糬，也有点像汤圆啊，有点像那种原理有点类似。对，我们来试试看。它没有我想象中的甜欸。他们家的糯米炸啊，表皮是那种薄脆的，没有很厚重，里面就是薄薄的 QQ 的那种感觉。之前无期夜市吃的不一样，它反而又更轻薄了一点点。他们家的糯米炸吃起来口感又更轻薄，反而是那种薄脆的感觉。不错哎。芝麻的其实我蛮好奇的，因为你知道芝麻，我很少看到还有芝麻颗粒的。它是直接芝麻本人在上面，我很常看到有芝麻颗粒的，没有，基本上都是芝麻粉。请你不要再浮夸了，你已经被观众盯上了。它上面是有芝麻本人，不是芝麻粉哦，是芝麻颗粒本人哦。它中间的部分真的跟我在其他几家吃的不太一样，有那个空气感哦。对，它吃起来就是有点，你咬下去的时候，外皮崩滋。糯米炸就是咬下去，外皮会直接先碎掉，就是那个米浆用手抓起来之后成型，马上就丢到油锅，经过高温，它的空气就直接让它的那个组织膨胀了起来，所以你咀嚼的时候就会咬到那种层次感。好，油度 OK 啦，正常。谢谢你精湛的糯米测。我是糯米博士。我要来买一间厉害的可颂，它叫老宅可颂。彰化小甜点，我找了一间非常厉害的可颂，虽然它在 Google 评论上面没有很多，可能是新开没多久。这一间叫做老宅可颂，它是一个小摊车，老板人非常的可爱。你走到摊位的时候啊，你会发现他们可颂啊并没有全部陈列出来，重点就是因为天气热，这个鲜奶油在上面是没有办法放太久的。那时候啊，我有问小姐姐说，请问一下你们可颂最推荐什么口味？她说，请问一下你们最推荐的是哪一个可颂啊？对，可能是开心果或可乐。哦，开心果或者是草莓。因为开心果味道比较少人做。哦，开心果味道比较少人做。开心果味蛮浓的，所以我就选的开心果。开心果到底还有什么特别的？开心果很少做在可颂上面啦。开心果很少做在可颂上面啦。他说他们家呢会有季节性商品，像可能过阵子就有芒果啊、芒果可颂之类的。刚刚下车的时候，许先生还跟我讲说，可颂要100多啊，不然呢？这颗100多，140。开心果嘛，吃了会开心啊。嘿，我们为了许先生的车子安全着想呢，我下车吃，因为我有预期他应该会喷的都是。它摸起来非常的酥脆，而且你们看它的可颂表皮，它的可颂表皮是做到一层一层的这一种漂亮，很漂亮。它的可颂表皮这边表面都还有那个油光，应该是糖吧，对不对？对，有抹糖这样子。但是它的这个可颂啊，真的是做到蛮有层次的，我一拿起来就知道了。刚刚小姐姐有先跟我说，开心果很浓郁哦，你不要让我失望哦。不浓郁，我们就走回去那边。哇，你这个史前巨鳄哎！
哎、好开哦，比我眼睛还开。它的开心果开的程度，如果搭计程车大概要多少钱？ The next day， 一入口进去，浓浓的开心果的香气。最惊讶的是它的可颂，它的可颂非常有层次哎，表皮那一层很酥脆，中间就有那个奶油的香气喷发出来。这个可颂很有水准，我想去连它其他口味都买起来哎，不是现烤热热的，依旧非常香，奶油香气很浓郁。它的开心果呢有坚果味，但是不会有坚果的油腻感。整个搭着它的可颂吃啊，非常搭，非常好吃。这个140哇哎类我会买，但是你们不要离开冰箱太久，因为它上面的奶油可能放太久它就会化掉。它现在其实渐渐的有在化掉的感觉。如果里面再夹馅，我会更喜欢哦。我们来了八卦山大佛风景区，熟悉的八卦山。我们刚刚八卦山的正旁边啊，这里就会有美食区。许先生到了各大风景区都一定要买香肠。上次呢，我们就算不拍片的时候，他也在给我买香肠。到底是多爱吃香肠啊？与大佛融为一体的许先生。说大佛下面有长钢弹，台湾遇到危机的时候，它就会出动。大佛尽收眼里。它有一头录影，可是不像这样，它的监控。不是，那是雷射枪。它有点像是我们那个寿山上面有没有？忠烈祠上面往下看，可以把市区的景色尽收眼底。听说来这边的情侣都会分手，来大佛的情侣都会分手，因为大佛正在监视你。但是我们是夫妻，已经没关系了。因为年轻人就是要戒色。来，我们上厕所了，先生回来了。耳机还有3.5颗星。肥水不流外人田，好吗？我们来了孔庙南投意面，这间孔庙南投意面呢，是我们的彰化好朋友推荐给我们的，谢谢海先生。海先生呢跟我说，这一间1点半之前是关原本内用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刚好是在1点半之后才有办法内用，而且它内用呢，我们刚刚也稍微等了一下，内用空间桌数不算很多，人超级多，一进来了之后每一桌都满满的，我们就点了它最高台的干意面，还有我们本来没有要点这个肉粽饭，桃姐有点是隔壁桌小弟弟在吃，我觉得看起来超好吃，它的汁淋的很多而且肉燥也给的非常之多，只要看到辣萝卜呢，怀疑这个肉燥饭它是老饕在吃。果不其然，一上桌的时候啊，看起来超好吃的，你再给我细细看你。它的肉燥啊是肥跟瘦相间的那种肉燥，汁淋的超级多，我超满意。趁你在吃肉燥饭的时候，我多吸一口面啊！我还要再夸一件事，它的那个辣椒套餐。刚好我们进来就看到有个人端着小菜去弄那个辣椒，它的辣椒是一整胡子，像喝茶的那种胡子。辣椒看起来就很厉害，而且我只用一点点，超辣。我真的要夸奖一下它的肉燥饭，它的肉燥虽然味道看起来很重，不会，它就算全部淋满了肉燥酱，也不会死咸，很带劲，够香，很好吃。加上它那个湿润度啊，把每一个饭全部包起来。虽然它不是我们高雄那种会粘水的肉燥，但是它走出它自己的台中派系，很香这个肉燥是那种入口即化的肉燥，非常好吃。我已经发现它意面的传说了，它的意面啊，号称就是完全不加味精，它的汤汁是用辣的精华加到面里面去取代味精。你们来彰化一定有吃过有一间非常有名的拉米，后来我就发现彰化这边的面呢，很喜欢用辣入菜。他们家呢，所有的汤，像我们今天点的综合汤，它也是辣剧组。优点就是不需要加味精，就已经很有味道了。小惊喜是你点干面，里面就会有少许的这种辣点缀在里面。吃到的时候我会觉得小开心很像一个彩蛋，你知道吗？像它的干意面上面啊，都会是这种肉块，不是肉燥，这一种就是肉块了。里面的东西啊，都有一些小细节在里面。我觉得他们家整个调味上不会像是我们一般的意面非常的细，但味道看起来虽然它颜色是深的，可是口味并没有我们一般吃这么浓烈，天然的食物。
就是肉燥啊、辣啊，然后面啊，然后一些简单的甜味这样，所以我觉得蛮好吃的。尤其我吃到肉饺，这个肉饺很大方里面的肉饺超级多，最近有料，面皮也很 Q， 很好吃。它的中华粉包里面，我初步看是有3种丸，一种是那种卤丸、脆丸，然后另外一个呢，好像是它的虾丸，最后一个这个应该是一般的贡丸，有3种丸类。虾丸是最受欢迎。这个虾丸吗？麻烦帮我问一下大家，就是有吃过他们虾丸的人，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，因为我们唯一的一个虾丸不分您的福标，就这样变成彰化在地美食。刚刚我们的勇者许先生呢，去点了2颗单独的虾丸，耶！各位观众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要来更正错误。刚刚中和汤里面呢，在地美食的这一颗是香菇丸，它不是虾丸。香菇丸掉到地上，我忽然间觉得这个心情蛮好，因为我也不吃香菇丸。所以我们刚刚单点的这个虾丸啊，是长这样，它是真的看得到虾子在这里，有没有？因为我很喜欢，所以我这样好想差点就没吃到那个虾丸。干杯！你看吧，所以我掉的不是虾丸哦，不要怪我哦。刚刚小姐姐有跟我们说，这个虾丸好像也是他们家特色商品，所以我因祸得福，好不好？好香哦！很香，他们家的东西真的算是蛮健康食的，好吃哎！推荐推荐。千万不要以为他写南投意面，你们就不吃。它 no， 它非常有彰化在地的味道。这果然是在地朋友推荐给我们的，谢谢海哥。我们接下来要带大家又要来喝咖啡的时间了，好可爱的地方哦，咖啡地方。这个地方也太可爱了吧！我好像来到阿嬷造咖的感觉。我就问你现在在干嘛？在打混斗。我们现在来咖啡厅，然后你在打电动，任天堂。刚刚店主跟我们讲说，这个行动电源是真的可以打电动的。可是混斗罗超烂。它是那个打击游戏是不是？魂斗罗你有没有玩过？我没有。我们如果有来彰化想找一个有人情味的咖啡馆，我觉得这一间蛮推荐的。而且它室内的布置啊，你们看是那种老宅风。你如果不细看它的一些小装潢的话，你会觉得好像走进阿嬷家一样。小情侣来这边约会啊，也非常的适合。他如果是跟这种人哦，大可不必。我们现在绝对不是静止画面，是因为许先生呢，他已经打电动打到入魔咯。我们本来想吃吃看他们家的布丁，但他们家的布丁呢，可能真的今天生意太好了，已经卖光了，刚刚最后一个已经卖光了。这一间咖啡地方啊，它其实是靠近大佛的一间咖啡厅，它在一个小巷弄里面，它有点半山腰上面，它附近有很多间咖啡店。哦，被撞到了。好啊，我们频道就此收掉了，他去继续打电动。我们就收起来，大家再见，再见。我今天点的啊是他们的红茶拿铁，许先生点的是他的拿铁。饮品大多都是咖啡系列的，所以如果你不喝咖啡的，它选项就比较少一点点。但是我刚刚看他们有一个甘蔗美式，我下次也想点点看，看起来很特别。甘蔗美，好讨厌哦，跟这种人来咖啡厅是最讨厌的。他们的红茶拿铁是属于奶味很浓的那一种，我喜欢。好喝，那我们继续玩电动。来彰化不能不吃蛋黄酥吧？讲到彰化的蛋黄酥呢，大家一定都只记得不二坊。不过呢，我今天挑的是熊二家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它没有排的这么夸张，它也不需要预定。我一直很好奇，彰化的不二家跟我们高雄的不二治国到底有没有关系？完全没有关系。这间熊二家啊，据说是不二坊的师傅出来开的，我就爱吃这一种。一到店里我吓死了，直接先给我半颗蛋黄酥。真的耶，他超大方的耶，一走过来二话不说就直接先给半颗耶，所以他的不二就是二话不说先给半颗的意思这样。除了蛋黄酥之外，你吃蛋黄酥是不是容易给丢？干干的。可以冰咖啡，美式冰咖啡。他们家的蛋黄酥啊，最特别的就是可以单路买。我先来吃看这半颗，
蛋黄好漂亮啊！就蛋黄酥最忌讳的就是蛋黄里面是干干涩涩的，但他们家的是外围都是油润的口感，中间有那个蛋黄的咸蛋黄心，很扎实，脆皮耶。我吃蛋黄酥啊，最喜欢吃的派系就是表皮一定要是脆的。台中我最喜欢吃的香格里坊，它就是脆的，中间还会有那个酥皮一层一层的口感，这种就是优质的蛋黄酥。如果你们不想排队，又想要吃等值差不多的蛋黄酥，我觉得熊二好像还不错了。口感上面我也蛮喜欢的，还可以配冰咖啡，太赞了这一家店。到最后一站要来吃林小胖控霸崩，这个也是我们在地朋友推荐的，他现在正在火速的赶来当中，我就要看看他有没有介绍的 OK， 还是他现在正在瑟瑟的发抖。好像蛮多间都是中午，都做早上比较多。你讲的肥肉是这一块对不对？我我超爱吃这个，在沾蛋黄。那你可以帮我拍这个控肉，我要把竹签先拔出来，还是要先放？看你啊，一边那没有一定。我以为你们有特殊的那个用没有一定。你说一碗控肉饭再加一块肉？对啊，他们都这样吃，因为饭吃不多，都肉吃比较多。真的。可是我好像可以理解，因为如果你只是一碗白饭，然后配一个控肉，会觉得有点辛苦这样。可是我不得，因为它又没有菜。彰化的这个控肉看起来很爽。但我有疑问这边的人是不是都买便当啊？因为我发现好多人都来外带便当哦。很多人都买便当，可是内用的话比较多都是吃直接拌这样子，看起来好乖哦。来彰化蛋我饱，我都一定要吃完这个控霸粉，就像我们在嘉义，不管怎样都一定要吃鸡肉饭，赞。我超爱吃肥肉啊！我感觉不太爽。我超爱吃肥肉。敢吃肥肉的小比较。你说这一间吗？没有每一间。控霸粉就是要吃肥肉啊。看这一块，排骨很好吃。好好吃哦！它这个跟果冻一样啊。对，就是要超 Q 的半熟蛋，不要那蛋。它的汁那个卤汁也挺超多的。但是我有个疑问，它的控肉可以选就是选肥一点或瘦一点吗？这间嘛，我没有特别选，因为另外几间都可以选，可是你通常你要选都要在开店的第1、第2小时才有得选，晚进去就没得选，就没了啊。这种选东西专选那个中抠，中抠是比较肥还是比较瘦啊？没有，就是中间讲那一圈肥瘦对，就是我们讲五花那种好了。我喜欢它肥的地方，然后瘦肉我比较还好。我觉得吃起来，我觉得排骨比较好吃。好像有人说这一间的排骨比它的控肉更好吃，是这种卤过的。大卤，排骨也蛮好吃的。排骨好吃。可是来彰化然后吃卤排骨，对啊，我有吃到控肉啊，有吃到就有意思就到了，对不对？可以啊，来这间就是点一个控肉饭，然后再搭一个排骨，我觉得刚好。如果那个到时候大家说还有更好吃的话，记得这件不是我们自己来找的，在地人带的哦。在地人推荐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彰化一日之旅，感谢在地朋友提供我们很多名单，让我们今天吃的超开心的。彰化的控肉饭真的超级厉害，我们下次可能也会再来解锁其他有名的控肉饭。如果有什么是我们这一次没吃到的，你们想要推荐给我们的，欢迎下面留言告诉我们，我们一定会再来第2次。如果想要加入我们的团购群组，这边赶快加进来，我们会团购很多各地的好吃好玩的东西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，拜拜。彰化 I will come back。以骨鸣冤，哇！你如果击鼓，你真的会上新闻。我跟你说，疯子脆掉了，外皮。疯子哎！为什么不点蝴蝶结草莓可颂？啊，因为老娘想要吃开心果啊。它是老汤在吃。你确定这个东西要在我们车上吃哦？我们秀一下，我们去下面吃好不好？来，3、2、1，嘿！